或者说飞机要不要加温？要。啊，如何加温？对吧？如何加温？那这个就是关于什么？关于到你的物理，对吧？要物理，为什么？因为你们没有看过一个飞机灌一个分离式冷气在这边，还什么Toyota还是Mitsubishi的，是不是？哎，我家里面那个Mitsubishi那个烂东西哈。好，所以今天呢，我们那时候先来介绍3个东西哈，3个东西。那当然了，后面会报一样好东西给大家。他考什么东西呢？我这边可以handle就是专业的东西。专业东西讲，事实上很简单，选择题，答案就在填，答案就在题目上，而且单选题，所以它中奖几多少？25%。好，25%，对，2选1，对，你答对了。你们看到题目是中奖率25%，老师这边看到所的中奖是50-50，啊，什么叫50-50？因为很简单，来考选择题，好是考选择题有一个东西你要记住 ，never ever 选 B， 口令，想不想看小姐？啊，想是不是？哎，刚刚那谁那帅哥他刚好跟我去看那个谁，我刚刚在讲说有那个航空是正拍小姐去跳舞跳完了啊，你们比较晚还没看到啊，刚刚没看到，没关系，后面还有很多机会可以看啊。还有很多机会看。好，所以说我们先介绍那个谁，那个民航6页哦。啊，我先问一个问题，这是飞机还是车子？后面装螺旋桨对吧？所以它会飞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个叫做飞车好不好？真的假的？台中人哦，都有一个口音，真的假？啊，南部是怎样？啊，你是讲真的假？啊，是真的啊，是真的哈。因为现在这个2016明年的时候，有没有就已经开始上市了，报价多少？660万。所以以后富二代已经不开法拉利了。哇！但是这个在台湾合不合法？哎，我跟你讲，真的哦，660万已经那个哦，660万已经准备要上市了哦。啊，那当然它还有另外一种更酷的了哦。那更酷的，那个我们上课就不讲了。为什么？我们今天讲飞机就不讲车子了，对不对？但是话说回来，我问你啊，这是车子还是飞机？未来是这样子。然后叫什么？啊？叫什么？你说对了，总共有660万，我再告诉你。OK， 好，那现在的趋势变成这样，有点像我们台湾那什么叫做什么？哎，讲人口密度来讲，我是世界第2名。第1名孟加拉，好，第2名，对不对？那讲地来讲的话，有没有？哎，我们除了比澎湖大一点以外，没有比其他国家大，没错吧？好，那相对论来讲，未来的修飞机的市场会大到什么程度？我可以跟你讲，可怕，为什么可怕？因为以后连修车的都会去学那个飞机修护了啊，学飞机修护。所以说这个是这东西，所以说通常人家看到这些都讲说不可能。各位，我去年还在学校教书的时候，没有，很奇怪在哪里讲？一个学校啊，只要有汽修科的时候，就一定会有飞修科。但是有汽修科的，不见得会有飞修科；有飞修科就一定会有汽修科。啊，那我那时候就跟他们汽修科的老师在研究说，哎，我们来做个飞车怎么样？因为为什么讲？美国现在已经正在研究什么？研究飞的摩托车，真的有了。啊，它就是那个。你们那个便当那个车子一样，它后面一个那个小叮当那个螺旋桨伸出来，就飞，然后就到个地方就它下来收起来就这个，它继续飙发车啊，哎，所以说各位，垦丁半日游不是梦，好吧？但是后来说现在因为法规的关系哈，所以法规翻译，所以说各位学修飞机的航空修飞机的路很辛苦，他做过3年应该知道，航空维修飞机的那种路很辛苦。但是你要记到一件事情 ，impossible 跟 impossible 就差一点，好不好？每天有一点努力的时候，基本上你就是成功。你知不知道？你想到，哎呦，那是蔡老师，你乱讲，我哪有像你那么聪明，天赋异禀？拍谁没有哈？没有哈。我上次讲了，我曾经是数学理分的小孩啊，我是末段班的。什么叫末段班？你知道吧？是末段里面的末段里面的那个拿军旗那一个。放牛班。哎，不是放牛班，哎，因为连牛看到我都好怕，你知道吗？哎，
因为我以前是牛鬼蛇的时候，因为老师家从小在来长大，我在新竹内湾长大，就是中广科技大学那附近。你去过那边应该知道，那个荒郊野外嘛，哈。除了杀人抢劫放火，在旁边没事干，没事干啊。好，但是在那个谁，我就是走对这一条路啊。好，我们先讲航空业特性，刚刚不是讲嘛哈，航空业是怎样？资本、劳力、技术是密集的行业，这比较特别，它跟科技业不一样。科技业是什么？科技业来讲话有没有？很类似，但是科技业有一个东西比较麻烦，就是它的人的那个就是技术的人才的来源比较不缺。这是航空师缺哪里？像我刚刚不是解释吗？我们一个 team 里面搞不好每个人专长不一样，啊，那我现在要休假走了，那个人其他人怎么办？他的我不会，他的我不会。为什么讲他的我不会？各位让各位去看说，哦，为什么说啊？每个人专长是不一样？为什么？因为已经钻到什么程度，长到什么程度，好，那未来你们就知道说，哦，原来是这样子，哦，不一样啊。话说来。老师每次教学生的时候，我有一句名言 ：Google 找得到的，你不要找我，因为我是老狗，好不好？你说你 Google 里面找不到的，就找我这只老狗就对了 ，OK？ 听懂吗？就是说，如果今天很容易 Google 找得到的话，你不要花钱来找我，没有用，你懂我意思吗？啊，我不是说嘛，老师我是那个什么。那个和平东路那时候某什么师范大学啊，我每次喜欢拿孔老夫子开玩笑，孔老夫子每次摆在我身上，怎么办呢？对不对？你要怎么办？这是老师要做的事，就是当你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就是找老师。好 ，OK， 好，所以说航空业它的特性这样子哦。那刚刚什么啊，公共性有的没有的，这个是，而且它有一个特性，它是低获利。我不是说吗？所以说开航空公司是笨蛋，但是我跟你讲，现在有一种人开航空公司很 smart。现在台湾有开放专机，对不对？专机，那某董，比如说那个台北市那个大楼很高那个某董，或者是那个常常昨天还在开会骂的那一个啊，他想要拥有自己私人专机，但私人专机要有什么问题？有奢侈税的问题。所以干脆怎样？他是开一个航空公司，那家航空公司，所以说后面会跟各位介绍说，哦，最近这几年多开了几家航空公司，大家比较不陌生，所以说不要再去玩长荣、华航、复兴这种老梗，我们玩点新的东西，好不好？我不是说吗 ？Google 找的东西，你不要找我，好不好？毕竟我们老狗就是要做这些事情，好，民航6业，现在我们先了解一下哈。就是民用航空运输业、普通航空业，这我们大家这个概念哈，民用航空业、普通航空运输业，还有航空货运承揽业，还有航空货运站，还有航空地，还有空厨啊。那这个6业是这个民航6业，就是说，万一改天口试之后问说，请问一下，你知不知道航空公司是什么？航空公司长荣华航啊？不是啊，各位，这些都叫航空业啊。知道吗？你不要想说，那个开那个大卡在后面拖大后背，那是跟我没有关系，那它不是航空业，不是啊，我后面再解释哈，很好玩，这很多东西都是老师经验谈，所以我说嘛，Google 找得到的东西不要找我，好不好？Google 找不到东西找老狗 ，OK， 好。那民航运输业它定义是干嘛？根据民航法巴拉讲一大堆讲一大堆很多说。我告诉你，民航运输业它只有一个特性，其实很好分辨。什么叫很好分辨？拿着你的信用卡，拿着你的护照，拿着卡式大陆什么叫做台胞证，是不是你可以到柜台去小姐说请问一下你要到哪里？我现在想飞到月球，买一张票，买一张票你就飞走了。这个你可以买票的地方就叫什么？民航运输业，好分吗？学者的责任是把简单的东西弄复杂，老师责任是把复杂的东西弄很简单。谁让你记忆很快速记忆法是干嘛？什么叫民航运输业？就是这样，我可以去花钱去买票，可以坐飞机的地方。说穿是这样，有漂亮空姐可以看的地方，就是民航运输业。OK， 简单吗？OK。
好，谁说那个谁那个他什么什么可以直接载货载客什么载邮件的哈？这个那个什么就不要去理他了啊。那目前来讲的话，台湾有这一些的航空公司啊，航空公司。那当然后面还会介绍说没有看过的啊，没有看过的啊。那所以说这些有没有人觉得很陌生的？没有对吧？老公司对不对？老梗对不对？苏花机场那个走过去的那个看棒吧，啊，一个个数哈，面后面的面不用数啊，不用数啊。好，那当然了，它基本的营业项目什么啊，什么客运货运，这个是我们航空维修只要知道一个概念就可以了。因为为什么呢？等到后面的时候，我们航空维修是跟这些是脱节的，只有跟谁有关系？考空服员。啊，考公务员啊，好，所以说他们王子啊，这刚真的是不定了啊。好，这是民航运输业，对不对？哎，我们大家参考就好了啊。啊，那民用航空公司都是特许行业，各位知道什么叫特许行业？啊，第一个拿政府补助，第二个被政府管，就那么简单，就所谓 BOT 啊。那在台北市讲哪些行业可以看到 BOT？ 啊，每年去跨年那一栋就是啊，对不对？哎，还有那个谁，那港妈型那个头尖尖长得像飞机那个火车就是啊，啊，哎，高铁啊，高铁啊，老师我去开6年刚批业，好，所以说那个谁，当然民用航空器它有什么啊什么这些什么特色哎，我们大家去做个参考就可以了啊。那普通航空业大家比较没有什么概念。普通航空业是干嘛？你知道吗？有钱你买不到的可以坐的飞机，好不好？刚刚是有钱你坐得到的飞机，对不对？现在讲普通行业是你有钱你坐不到的飞机。什么叫你有钱坐不到的飞机？啊？好，没关系，不是啦，不是超轻型，超轻型不是飞机啊。我下个礼拜我再跟你讲什么叫飞机。以前我去当那个当学校老师的时候呢，啊，我好戏不戏，没有人当主任啊，都希望，你知道吗？有希望。那时候老师很可爱，他说：“哎，蔡老师，那个天上只要飞的都是你飞修科的。”哇，混起的话，我说才不是，为什么才不是？对不对？难道你们在平西放那天灯也属于归我管吗？对不对？没有哈，飞机有个定义哦，各位，飞机有个定义哦，记住哈，飞机有个定义哦，任何人都有个定义哦，对不对？我为什么是人？有个定义吧，对不对？为什么？我至少要有户口名簿，至少要有身份证，我才叫人嘛，不是吗？啊，它有个定义哦，后面再告诉各位哈。好，这个普通行业有一些大家是没有听过的，什么大鸿航空、凌天航空，什么群英国土，什么汉翔航空，哎，那个凌天德安航空、东兴航空是大家听过的，对吧？那个什么大鹏航空，还有凌天航空，你们大家没听过，对吧？改天去带女朋友去爬山的时候，你去看那高压电塔，那台电那种高压电塔，对吧？有一台直升机接顶，突然间伸出一个很像轮子那种感觉，那么长。他洗那个电塔的，他是专门洗电塔的，他是专门包台电生意那个洗电塔的。他号称是全台湾薪水最高的维修人员。为什么你知道吗？洗电塔有季节性，他们10月份过后是旺季，10月份之前，你知道他们都在干嘛？吹飞机，然后飞机试车，好试车，哦好没事了哈，放回来，周休2日，然后下午就没事了。好，他们只有冬天的时候才在飞，好，冬天才在飞，而且飞很好笑是，就是他们去外面执行任务的时候，他飞机放在哪里，你知道吗？不知道啊。去山上人家不是有那个豪宅吗？豪宅不是前面会有空地吗？去住那空地就放在那里，放在哦，比较特殊啊，比较特殊。好，那群英国土是干嘛？他去做航空测量，啊，航空测量，他还做一件事情是各位比较不知道的地方，帮那个空军拖靶机，有没有？不是 F6战斗机，咻，拿着4个飞弹出去，对不对？那谁拖？群英国土在拖，好不好？上次不是被那个海军的方阵快炮打下来嘛，打下来这样哈。这是群英国土啊。
那汉翔工业就是哪？汉翔工业就是早期的我们台湾的航发中心，做 IDF 的做 IDF 那一种IDF， 然后他们现在最近那个谁，各位去104上面看，汉翔最近缺工的人缺很多，而且汉翔出来的工程师，各位听好，出来的工程师下一步到哪里去？NASA， 去 NASA 去做个10年，基本上来讲话，那什么，我看你大概连国语都不会讲，国语不会讲。NASA 有很多东方人，所以其实赚钱是要看美感所以说你看他这些普通行业专门做这些那种微博都是怎样空照啦，还有消毒啊，什么洗电塔这些公共建设那些东西。它都是这些小航公司在发的，这些好小航公司发。所以说各位要有个大概叫，不要说各位，不要说你看，凌天航空，他要招维修谁？我去了就凌天的那个人面试官问你说，你出在我们公司干嘛的？不是可以飞到美国吗？没有没有大家要有概念这是为什么说上第1堂课的时候，我先各位去讲概念那航空货运承揽业跟我们维修比较没有关系，都比较有点关系。因为那个谁，你说你待过航警航警应该常跟货运的做，对，货机对吧？货机好哪里货机好玩？我在华航的时候，从那个谁，或从一些莫名其妙的地方去进口一批油进来，结果呢，那个机长忘记说，他以为是死牛，所以他是活的牛，就忘记帮他开空调，牛人死在那边，牛人死在那边。那下个礼拜我们上航空物理的时候，我再跟各位讲，我们的大气很微妙，微妙在哪里你知道吗？就后胜后胜。各位，你一旦说，你学到时候有一点兴趣的时候呢，就觉得原来老师，原来修飞机是这么好玩，不是像我想说什么我哪个板手看那个什么手一摸，结果谁看到你说你不要开说你怎么好好给你磨不是这样子的不是这样的那是货运那个承揽业就像什么，像你们会看到什么比如说在台湾经常会常看什么空运什么空运对吧？什么空运其实最明显就是那个谁像前阵台湾这个有什么飞地航空是有没有的那还有一个是航空站的地形业，就是航警负责拖飞机上行李这些上行李是学问对不对？我可不可以说那谁？我靠，这谁像我菜掐你，噗就往飞机上丢，不行为什么？它是不是有一个规范？什么货要先上哪里对不对？然后搞不好有人跟你讲说，不对，上那边不行，放另外一边的。为什么我刚才放那边？为什么？因为它一个载重一个平衡，一个调整那我们后面的时候，我说后面其实最精彩是后面最精彩是后面，通常演戏都不是这样子不是这样所以那个谁，他的那个谁，一个是航空地形业所以目前为止台湾各个机场都有那个航空地形业。通常来讲，各家航空公司它都会有一个他们自己的那个地形业，为什么？因为它要拖飞机，对吧？它拖飞机，它上行，它下行李，上行李下行李，还有甚至包括说像货接的更啰嗦，更啰嗦那个什么，也不更啰嗦，这是比较专业的所以说这是那什么地形业。好，空厨业，各位是也是比较离各位比较陌生的地方。那当然了，其实最有名是干嘛的？那时候假日好天气不错，除了去桃园机场去看飞机，完了以后干嘛呢？那边有一个什么复兴航站，怎么那么多人？我去看一下，里面卖面包那个就是什么？那个复兴空厨的那个厂房复兴航空是很神奇，为什么？拿到 IDG 小姐搭就走，好不好？那如果说你到松山机场，他每个礼拜五下午的时候会把面包拿到松山机场去。不要乱讲每个礼拜五下午的时候，复兴空厨会把他的面包拿到复兴松山机场的2航站楼上2楼。那
所以说你不要跑，你要买面包不要跑桃园去，这边礼拜五下午就有卖啊。福建航空员工在桃园是大洲人，大概是打八折啊，在打八折啊。所以以前我在复兴的时候，那时候我儿子吃面包吃到哭，可是现在部队时间说，哎，宝宝你要不要去桃园机场看飞机啊？事实上他不愿意看飞机，他要干嘛？他去那个谁那个复兴空厨去复兴航站去买面包啊。好，各位，我刚刚说了 ，Google 找的东西不要找我，啊 ，Google 找不到东西找老狗，对不对？好，我问各位一个问题，这是以前人问我一个问题。空厨跟马路上的炸盐酥鸡有什么不一样？哎，大家脑一想，哎，对哦，老师，空厨跟马路上那些什么阿宝面包、什么阿猫面包，那个有什么不一样在哪？好，老师现在告诉你，因为既然说你们花钱请我来，我就把这个讯息告诉你。一般的餐饮跟空厨有很大的差别是，它没有高纤食品。因为吃高纤食品会怎样？增加你的肠胃蠕动以后，基本上你的身体的排气量就会增加，对吧？排气量增加，我先问各位一个问题：飞机里面那个它是密闭空间，一个铁罐子在里面，如果说一个飞机载300多个旅客，每一个人3步10，你知道那个味道，飞行员飞得下去吗？请问，啊，有没有道理？武力吧？好，这是第一个，没有高纤食品。那第二个还有是什么问题？食物中毒的问题。前阵是不是有一个新闻说，国泰航空说水含菌量太高，空姐水通通不要去搬矿泉水上去？为什么？食物中毒一样啊，因为我们飞机厕所它的水是循环在用。你想想看，如果200多个人食物中毒，每个人跑厕所，你知道会变什么样？厕所臭得要死的，我问你，飞行员他可以戴面罩飞啊，没有问题啊。万一他面罩他只能盯30分钟啊，那30分钟过后呢，你叫飞行员捏着鼻子飞吗？啊，所以说这个我跟你讲，机上只要有某个比例人食物中毒的时候，飞机是要回来的，它不能再继续飞了，好不好？所以说这是为什么说它空厨业它会列入那个民航业里面，原因就在这里面，懂吗？所以今天你们来值回票价，对吧？啊，值回票价。你知道啊，下次人问说，其实我告诉你，各位如果说改天去考空厨，对不对？一定会问，那你觉得说我们做的空厨跟街上那个卖盐酥鸡差别在哪里？啊，对吧？差别在哪里？要至少你要讲一个逻辑，懂吗？合理，要合理，不是瞎掰，也不是胡乱，知道吗？哦，不是胡乱啊，这是要合理啊。好，所以说你看啊，目前为止那谁，他们各个机场里面，它有那种各个机场它都有他们空厨，也就是说，南部只有一家空厨，叫做高雄空厨，这边有没有住南部的？哦，没有，还好，因为南部它只有一家，就是高雄空厨，啊，高雄空厨，就早期利用它的那谁，利用航空的利用空厨，它跟高雄空厨两个合并了啊，两个合并了啊。好，所以说刚刚不是讲嘛，那个谁，那个航空的那个谁餐点是让它跟那个谁跟你在外面买的餐点是不一样的哈。相对的，他上餐的时候，各位，下次上课的时候，我再把各位我再把那个飞机停在地面上，哪一种车子要靠哪一边，它这也是有规定啊。那在航空公司上过班的人都晓得，航空公司里面什么东西都有规定啊，连那个空姐笑的时候要露几颗牙齿也有规定啊。走路的时候那个上电扶梯的时候要怎么走也有规定，有没有？你们常有这个规定有没有？有，对不对？停车都有规定。对，超拉也要规定，对不对？对啊。下班出门口也要怎么规定，也有，对不对？进门口要怎么进都有规定，对吧？因为我上次讲了，考航空维修没什么诀窍，你只要展现说你自己本身给主考官的印象是说你有可塑性，你说像老师这样精的跟猴子一样，有没有？我告诉你，我考不到，
为什么考不到？因为通常像这种人不好管，因为像我这已经快50岁了，基本上来讲话，什么东西都固定到，观念都固定到，讲不停，你懂我意思吗？讲不停，所以说各位机会就比我多了啊，机会都比我多了啊。所以说飞机上餐，它每一个地方的车子每一辆车它都有固定放的位置。你看，包括后面的加油车，对吧？加油车上餐有些从屁股上，有些从后面上啊。那前面是什么？前面就是电源车，它都有固定放的位置。不是说今天我高一说，我今天上餐的时候，昨天从屁股上，不好玩，我从前面上，为什么？因为前面空姐比较漂亮。没有哈，它有一个规定哈，什么都有规定哈。就是我们大家去建一个概念啊，建一个概念。那货运其实那个集散站就是人家讲说什么长储啊，长储啊，各位只要长字辈都是长龙集团啊，对，长字辈啊，这长字辈不得了。长龙后面它人力需求相当高哦。那来我先跟各位介绍什么叫 IATA， 什么叫 ICAO， 就是 IATA， 还有一个是 ICAO 啊，一个是载的，一个载货。各位知不知道？我现在我的行李超重了，谁讲超重的？因为很多人旅客不明白，说你老某航空你太机车了，我也只不过带了20公斤，你就说我超重，你要跟我收钱干什么？不是他说的，是谁说的？IATA 啊，它是什么？它是一个国际的那个航空的组织哈，国际航空组织。为什么你知道吗？比如说你现在从台湾飞美国跟台湾飞欧洲，两个货那个行李的运价是不一样的啊。各位，如果说你们要到欧洲去的话，我建议这样，如果说你要到欧洲去，比如说你要去澳洲什么打工啊，那么有没有或是要到英国去读书，不是会带很多东西嘛？带很多东西。我建议说人跟机两个分，人跟货两个分开。你交给那个货运公司帮你载，你人坐飞机，你不要人跟货在一起，太贵了。因为你从台湾出去到美国，跟台湾到欧洲，这两个运价是不一样，欧洲比较贵，美国比较便宜啊。好，我们大家要有概念哈。那当然了，以后有机会我再教各位如何去坐飞机啊，不是说老师很简单啊，我这旅社蛮好漂亮，我护照拿我就上去嘛啊。其实中间也是会有很多好玩东西哈，啊。那当然，航空里面会有很多联盟哈，什么星空联盟啊、环宇联盟啊，那什么还有什么航艺啊，什么那个 SkyTeam 嘛哈，这些联盟是干嘛用的哈？我先跟各位讲联盟干嘛用。全世界有4个联盟，它干嘛用？是第一个，它的航线是共享；第二，它机票共享。这什么好处？比如说，有些国家对台湾不友善，台湾航空是不给你去，那怎么办呢？我加入这个联盟以后呢，有些地方我的飞机就可以去。为什么你知道？因为我是用这个联盟名义，跟我台湾没有关系。好，那现在长荣也是加入某一个联盟嘛，哈，它就是用这样的话，因为这样的话它的成本会比较低。像华航来讲的话，它已经可以直接飞到美国的内陆去。